混合型止咳药适用于12岁以上，服用方式为口服，所以你需要在1汤匙中加入2滴牛至精油，这是一种非常强效的天然抗生素，然后再加入2滴罗纹沙叶精油，它能增强免疫系统，同时具有祛痰和抗病毒的作用。你需要用橄榄油填满这汤匙，然后每天口服3次，最多连续服用7天。你还需要在胸口涂抹10滴罗纹沙叶精油，将其与1茶匙植物油混合，然后每天在胸口涂抹3次，最多连续7天。我可以告诉你，你的鼻子会立刻通畅，咳嗽也会得到非常显著的缓解。但如果你想了解更多信息，欢迎访问我的网站。好了，我们下次再见。